常年5天了啊，4缸的这款啊，发动机支架坏了啊，看到没？晃的都框的，看到吗？这边磨的发亮，这边全发亮。这个是发动机支架整个下垂了啊，那我们换个新的。这个到一定公里数下垂了以后，挂档会有异响。早上冷车的时候，副驾驶响啊，换这个就好了啊。关注小张，修车不慌。